好，各位節目，我將會喺8月20號晚上8點喺雲頂嘅雲星劇場咧，就係舉行我嘅2016 Come On 世界巡迴演唱會嘅大話集嘅，約你去見啦！親愛的，你假若離開，知否我將不知如何？親愛的，你知否你是不可代替的火？笑我，如我每天總偷偷想你，這應否算是傻？日後天天准我到身旁，誰亦不可比你好看。山火，是你的痛苦，要太多的情感，覆水難收。若你要走，你只需講一句，對我狠心地去。說愛今天告終，我的天，今天得我一個，將一次給我。誰如我愛你那麼多，別當我有如老母，為何仍然失望？這苦可以不愛他。種下什麼偏差？一落日出1000次，穿梭多少戀人名字，什麼都換掉時，仍舊記得這一套娛樂。污穢便輕視我，縱是這種拉力，能滋潤你，耗盡每分，讓你嚴格一陣，陪我細數，和我抱抱，為何天空一個城堡？回顧中彷彿一步一生，每一級一世都難忘，如何吸引？曾碰上每個過路人。你要錯戀幾多個他，付幾倍代價，自行練到戀愛達人那塊勝利，無常之中春風吹到，世界。